空姐会因为体重超100停飞吗？虽然我们航司没有明确的体重标准，但为了有一个好的工作形象，我基本保持1米7 50千克左右。像我工作经常昼夜颠倒，身体湿气就比较重，为了穿制服没有小肚子，平时一有时间，我就会在屈师上下足功夫，练8段锦，煮1米水，休48的时候也会去练普拉提和跑步。当然，除了内调和健身，让家里时刻保持清爽舒适也非常重要。以前一到梅雨季节，家里的被子、毯子、地垫就潮乎乎的，别提多难受了。想开空调除湿吧，还没等屋里干燥下来，人已经冻得瑟瑟发抖了。这2年贯彻中式养生之后，我在装修这套房子的时候就格外看重除湿。我家的 Como 中央空调采用4季3管制技术，和其他空调除湿壁降温不同，它的温湿淋控模式能够实现温度湿度独立控制。单台室内机每天除湿量最大可以达到200升，相当于5台家用除湿机。遇到梅雨季就很实用，喊一声 Hi Como， 打开温湿淋控，只需要一会，家里就清清爽爽的，也不会有那种闷湿的味道。像最近天气越来越热，温湿淋控在让屋内温度快速降下来后，就会自动转为温和制冷，让湿度保持得刚刚好。就算一直待在空调房里，皮肤也不会干干的，花花草草不怎么照顾也能养得很好。所以就算是过山车式的天气变化，有了 Como 中央空调，也能保持稳定且舒适的温湿度体感。以前每到潮湿的时候，我身上就长好多红点点，今年情况也好了很多。装修的时候，我还配了 Como 家的新风系统，有时候在外飞好几天，回家前我都习惯提前在 App 上打开温湿淋控和新风功能。回到家看到 AI 智慧屏上显示的温湿度和空气质量，心里就很安心。晚上回家洗个热水澡，别提多放松了。对了，像我这种长期作息不规律，一点噪音就睡不着的人，一定要选一台够安静的空调。像 Como 它的室内外机都配备了全新静音结构，就和蝴蝶扇动翅膀一样，悄无声息，且年轻人真的很被照顾到。晚上睡前我会用小章鱼按摩头皮，疏通经络，祛湿的同时也能有助于睡眠。追求舒爽的环境，热爱健康的生活，才能让每一天都轻松拥有好状态。希望姐妹们也都能无事一身轻。